不是我不想答应你，如果我取下了芯片，那就永远无法终止那个权力游戏。童心瑶，我知道我欠你。 如果有下辈子的话，我再还你好吗？我不要来生，我只要今生。我不希望再有悲剧发生了，我只想用所剩的生命为沾满鲜血的双手赎罪。 哪怕是死了，也要死得值得，尽全力给无辜的人们留下一个安宁的世界。金哲。 我不想失去你。只有在和平的世界，才能看见真正的幸福。